做一些出力的动作，比如说咳嗽，或者是打喷嚏，或者甚至有的人是运动，那比较严重的人可能只是单纯从床上坐起来都会漏尿。我有一个朋友，对，这个叫应力性尿失禁。我常常会碰到病患，就是比如说他有应力性尿失禁的问题，然后我叫他回家做凯格尔运动，结果回来之后就跟我说完全没效。那这时候我们就第一个要确认说他是不是有用对肌肉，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要伸手指头进到阴道，因为是1指还2指？其实大概1指或2指都 OK，因为阴道的宽度大概1指2指都是没问题的。OK， 那我会建议2指可能比较容易感觉到那个包覆，有时候1指它可能已经有点松弛，1指可能进去那个包覆，就是你用力那个包覆效果不好。我建议可以大概2指进去之后呢，你阴道自己用力夹紧，你应该要感觉到你的手指头被阴道夹住，那才是正确的一个用力，才表示说你不是只是肚子在用力，自以为用力，自以为用力，事实上根本没有训练到。所以我记得是2019年，就是 Ella 那时候是在一个母亲节的活动，她提到说她因为当妈妈嘛，她在产后有这个尿失禁的问题，那后来去做了这个修补，对，然后那阵子有非常非常多的病患就鼓起勇气到门诊，就问我说，医生啊，我好像也有 Ella 讲的这个问题，那是不是我也可以接受怎么样的治疗去改善我的这个状况？那我那时候就觉得名人的力量真的是很大，对，但是这是一个很正向的一个，就是让女性更勇敢的去讲出自己的问题，并且寻求处理。Hello， 大家好，我是诗伟，邀请到了医生，我们要来欢迎的是双和医院泌尿科的胡淑维医师。医师你好。大家好，我是胡医师。女生的阴道的松紧度到底受到什么样的影响？生完小孩之后，阴道一定会比较松吗？还有会不会跟年纪也有影响呢？其实是这样子啦，因为其实不只是这个就要讲到生产，我们又分为所谓的自然产跟剖腹产。对，那有时候我们会发现说，在自然产之后的女性，她的一些不单纯是阴道松紧度，可能一些像是应力性尿失禁、咳嗽漏尿的状况，其实可能也会比剖腹产来的几率比较高一些。那只是说，基本上只要有怀孕这个过程，因为怀孕宝宝它会变大嘛，那怀孕这个过程它本身对骨盆腔，对于一些骨盆腔的一些肌肉啊、结缔组织，它本来就是一个伤害。所以在怀孕的时候，其实到怀孕大概第3孕期之后，骨盆腔的一些结缔组织啊、弹性纤维啊，一些它就会受到破坏之后呢，慢慢的，如果在生产又经过这个自然产的这个产道的这个撕裂、这个拉扯，那相对来讲，它的一些产道的一些结缔组织、弹性纤维的破坏，所以往往在生完产之后啦，它那个阴道多多少少它还是会有一些松弛啊，这个没办法，妈妈真的很伟大，要跟你们致敬。但是有的时候，其实在产后我们可以靠一些像是这个凯格尔运动，就是所谓的骨盆底肌肉训练，来改善这个状况。那一般来讲，其实骨盆底肌肉训练，它不只是针对这个阴道的这个紧实度，或者是骨盆腔的肌肉训练，它对于这个产后的应力性尿失禁的预防，其实它也是有一定的帮助，有一定的帮助。好，所以我们这边就要来聊到了一个呢，其实在前几年呢，好多人都在问的就是 Ella 了。刚刚医生一直讲到的是什么应力性尿失禁，哪个应哪个力啊？应就是坚硬的硬，就是有反应的应，反应的应，就是说等于说你有做一些出力的动作，比如说咳嗽，或者是打喷嚏，或者甚至有的人是运动，那比较严重的人可能只是单纯从床上坐起来都会漏尿。我有一个朋友，这叫应力性尿失禁。我有一个朋友之前是那个马拉松选手，结果后来啊，他说：“天哪，我生完小孩之后，我连跑步过斑马线我都会漏尿，然后都得要放那个卫生护垫，以防万一。”对，其实。很多产后的妇女啦，或者是年纪比较大的女性，过了更年期之后，因为她的一些骨盆底的一个支撑，它开始慢慢的有一个退化的一个状况。那其实本来就比较容易出现应力性尿失禁的问题。那应力性尿失禁其实是这样，在比较轻度的人，那或者是说年轻妇女产后，短期有这个症状，其实有时候我会建议就是可以做我刚刚讲的这个凯格尔，或者是凯格尔运动，对，或者是骨盆底肌的这个训练。那如果说有的人因为一般来讲，凯格尔大概差不多3个月左右，它会有蛮明显的改善。凯格尔运动，我好奇要问一下医师了。是那个有一些凯格尔运动是教你要把食指放进那个阴道里面，然后去真实的感受到你的肌肉到底有没有收缩，还是我们靠想象力觉得我们自己有在收缩就可以了？其实是这样子，
因为凯格尔后，我常常会碰到病患，就是比如说他有应力性尿失禁的问题，然后我叫他回家做凯格尔运动，结果回来之后就跟我说完全没效。那这时候我们就第一个要确认说他是不是有用对肌肉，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要伸手指头进到阴道，因为我们是1指还2指？其实大概1指或2指都 OK，因为阴道的宽度大概1指2指都是没问题的。OK， 那我会建议2指可能比较容易感觉到那个包覆，有时候1指它可能已经有点松弛，1指可能进去那个包覆，就是你用力那个包覆效果不好。我建议可以大概2指进去之后呢，你阴道自己用力夹紧，你会应该要感觉到你的手指头被阴道夹住，那才是正确的一个用力，才表示说你不是只是肚子在用力，自以为用力，对，自以为用力，事实上根本没有训练到。了解。所以像很多妈妈，如果是像 Ella 这样子生完了小孩，然后出现了所谓的应力性的尿失禁的话，先做凯格尔运动是至少可以不用动刀，对不对？对，其实我建议比较轻度的病患可以先尝试凯格尔运动。那一般人凯格尔运动大概3个月之后啦，其实它会有蛮明显的改善。是，那除非说一开始症状就很严重，漏得很厉害，或者说单纯只是移动就会完全漏尿，那或者是说他做了凯格尔运动，可能还是没有改善的人，那接下来我们可能就可以考虑做这个所谓的尿道的这个悬吊手术。那基本上就是把这个尿，它其实不是说给它很用力的这样拉上去，因为这样反而会造成一些解尿的困难。对，其实它的目的只是要让有点像是你躺在一个吊床上，这样子。那你躺在这个吊床上，尿道躺着，当它尿可能有一些尿的一些角度的改变的时候，它就不会漏尿，尿就不会跑出来，就它可以支撑住。这个是一个门诊手术吗？是需要半身麻醉？通常会做半身麻醉，那但是住院时间通常不会很久，一般来讲可能大概3天2个晚上左右。那效果好吗？效果应该是都蛮好的。妈妈们有福喽。好，那除了做凯格尔运动帮助阴道紧实之外，昨天那个医生在跟我聊的时候，我也觉得很有趣。他说，其实年轻女生的阴道跟年长女生的阴道，那个手指头一放进去的感觉是完全不一样。还有什么皱褶哦？应该是说啦，年轻女性因为我们年轻女性她有荷尔蒙，有雌激素，然后有一些会有阴道，它的相对来讲它的皱褶跟它的分泌物都是比较多的，所以。那到了年老的女性，因为她更年期之后，所以你昨天跟我讲说，可能手指头一放进去就可以感觉到那个皱褶跟湿润吗？对，是的，这是年轻的象征，年轻的阴道。那年纪比较大的女性的话，因为相对来讲，她就会有一些荷尔蒙，然后造成的这个阴道的这个萎缩，那萎缩之后，它的那些皱褶就会消失，所以它就会变得比较。第一个比较干涩，那第二个就是说它比较没有这些皱褶，那可能相对来讲也就比较不是那么的紧实，这样。那甚至有一些年纪比较大的女生，她开始会有一些阴道脱垂啊之类的问题，就是说她的可能像是膀胱啊或者是直肠，它就会从阴道里面脱垂出来所以膀胱、子宫、阴道都是可能受到地心引力的关系会下垂哦。对，那其实它也。不完全是受到地心引力，而是说它本来那个骨盆底支撑的那个肌肉它变不够强壮了，所以它本来应该乖乖躺在上面的东西，它就跟着掉下来了。这样了解。那对性生活也会有影响吧？其实也是会有影响。对，在性爱的时候会造成什么困扰？应该是说啦，因为第一个就是老年的女性，她的阴道可能因为它相对来讲它不是这么的湿润，比较干涩，所以有的时候就是可能在性爱的时候比较容易有一些疼痛啊、不舒服啊之类的症状。那另外一个就是说，有时候因为有一些脱垂的问题啦，它可能就会有这个器官的直接跑出来在外面，那这个当然也就会影响到他性生活的一些感受，或者是视觉上，你就会受到一些影响，这样。了解，好，所以呢，照医生的说法的话呢，其实像女生年纪呢慢慢的越来越大的时候呢，她的阴道也会自然的变宽变松，然后也会有一些脱垂的状况。对，但是这一些在临床上面，泌尿科都可以有很好的处理，对不对？对，其实泌尿科或妇产科都可以啦。就是说有时候针对这个，当然应力性尿失禁，我们可以做一些悬吊手术嘛。是。那脱垂的话，我们可以做一些组织的一些修补，让它那个脱垂把它推回去。那还有就是说，其实还有一些针对像是所谓的。也像比如说阴道雷射这种阴道雷射，它有时候它也可以针对这个阴道壁的一些类似像是刺激它这个胶原蛋白的一些新生啊之类的，去让它的
组织感觉上在恢复它的厚度跟弹性，蓬一点这样子。对，这样。阴道也需要胶原蛋白的。对，其实阴道也是需要保养的。好，所以呢，我不好意思让 Ella 停太久，我觉得这样对 Ella 很不好意思。但其实我们是要跟 Ella 说谢谢的，因为医生说，对 Ella 呢，她自己承认，而且她很棒的是，她承认她身为妈妈有尿失禁的问题之后，反而很多女生都敢去问泌尿科医师这个问题。对，没错，因为那时候我记得是2019年，就是 Ella 那时候是在一个母亲节的活动，她提到说，她因为当妈妈嘛，其实妈妈是很辛苦的，是那妈妈是非常伟大，为了就是说这个小朋友，然后才会出现这些相对应的一些产后的一些并发症跟一些状况。那她那时候就是提到说她在产后有这个尿失禁的问题，那后来去做了这个修补，对，然后那阵子有非常非常多的病患就鼓起勇气到门诊，就问我说，医生啊，我好像也有 Ella 讲的这个问题，那是不是我也可以接受怎么样的治疗去改善我的这个状况？那我那时候就觉得，名人的力量真的是很大，对，但是这是一个很正向的一个，就是让女性更勇敢的去讲出自己的问题，并且寻求处理，而且她就是大方的说出了她自己的隐疾，没错，所以就是也会让其他女生觉得说，我不用那么的害羞是没有关系的。好，我们今天在节目当中也非常的感谢胡淑伟医师，谢谢，谢谢大家，拜拜，拜拜。